日前，德国之声、法广以及香港苹果日报均转载了一家海外新闻网站的报道称，法轮功所揭发的活摘器官一定程度上是真的。在薄熙来再处置、十八大即将召开的敏感时机，这消息的爆出有何深意？我们来听文章的分析。文章你好。林兰你好。在薄熙来被双开以后呢，微博曾一度解禁了器官活摘这个敏感字，在百度网上还可以搜到一个吉林真相网，其中也有大量的活摘器官的信息，加上这篇爆料文章，你怎么看这一系列的动向？我想这一轮对活摘器官的搜索限制的解禁，和薄熙来被免职以后曾经在互联网上一度解禁过六四法轮功等关键词的情况是一样，都是属于试探水温的举动。就是说在严密监控下的中国互联网啊，在敏感时刻解禁敏感词，而且屡次出现，这可以排除是故障或意外等原因。也就是说通过这种方式来暗示事件的可能发展方向，然后来试探这个各界的反应以及社会的容忍度。在今年早些时候薄熙来被免职以后，那透露出一些风声啊，从互联网上那受到了挺薄势力的激烈的抵制，所以一度使案情低迷。但是九月底薄被双开以后呢，事件呢就发生了形势发生了一个很大的逆转。从现在舆论的反应情况来看，原来的挺薄势力是显得比较慌乱。甚至香港某几家中资的挺薄媒体现在也开始对薄落井下石，海外的一些有江派色彩的中文网站也出现了类似的迹象，看来是要各谋出路了。该网站的同一篇报道中也提到，薄熙来事发后，江泽民曾发言说薄熙来反人类，突破了人类底线，并且说把薄州和江视为一体是片面的，你怎么看这种说法？根据大卫麦塔斯和大卫乔高的《血腥摘取》这一本书，就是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这件罪行啊，是在中国多个地方系统性进行的。你显然不能把这事全推在薄熙来一个人身上。他主要是在劳教所、监狱等司法系统这个司法机构内进行的，所以政法委书记周永康肯定是罪责难逃。但这个周永康呢？他是江泽民把他推进政治局常委的嘛，而且迫害法轮功是江泽民一手发动的，所以江泽民是罪魁元凶。在这件事情上把江泽民和薄州相区分是没有任何意义的，这时抛出这种幼稚的观点只能显示出血债派内部的慌乱。今年薄熙来被免职以后不久，当时我曾经说过，我说所谓的中共顽固派既非无限强大也非无限顽固，他们去抵抗的这个激烈程度是要视他们对手的决心而定的，所以现在形势的发展呢基本上是这种情况。好的，谢谢文昭。谢谢。这是新传奇报道，这是新传奇报道，这是新传奇报道。那么，法拉盛先生来说，为什么我们在记者会中，中共当局先后公布的？有人说他是专制政治的，政府与危险之间，大于家法。